华人社区最热门的话题就是许多从亚洲国家组团到美国打疫苗，除了担心疫苗并发症之外，还要顾虑到自身的健康问题，这些困扰该怎么办？让健保专家说给你听。这个费用就是一个很可观的一个天文数字，所以在这边建议一下，OK，接待好朋友来的时候提醒各位，OK，一定要让他们在出发之前把旅行平安保险买好。如果台湾来的观光客，你没有美国身份，可不可以买保险？可以的，美国的保险，OK，是你应该要考虑的。你要问清楚，它是有 cover 这 related 这些病痛。还有一种旅行平安保险是已经讲明了跟 COVID 有关的事情，它都不 cover。所以你不要买错了保险，你买了保险，可是买错了，跟没有买是一样的。如果说你们都已经有美国的身份的话，千万记住，旅行平安保险是没有办法 cover 你来美国打疫苗，万一有任何并发症，它是不 cover 的。你就必须要买美国当地的我们所谓的 Cover California 或 Obamacare， 要买这样子的保险。第二件事情，在接待方一定要注意到的，就是我们很多人为了要省钱，在疫情期间都去把自己的这个原来的全保的汽车保险把它变成半保，因为现在租车非常的贵，所以很多你的好朋友来，你会拨一部车给他开，千万不要就这样把钥匙给了他，就让他开出去了，因为他出了车祸造成的损失是你今天车子的 owner 要负责所有理赔的责任，就是先把汽车保险这方面也都问清楚，这样子的话，他有健康保险，有汽车保险，然后其他的就是来 enjoy 这边的生活了。加州健保呢又有重大的改革了，那现在呢有另外的一部分好消息呢，也就是针对如果您在2021年度有拿过 EDD， 那这种情况下您要主动上报给加州全保，那你的健康保险的保费就会变成1块钱，而且呢健保福利又是最好的，我看家庭医生只要5块钱，专科医生只要8块钱，那很多人的保费呢从100多块钱、200多块钱直接降到2块钱、3块钱，而且呢，如果我在2021年度有申请过 EDD， 有拿到过 EDD 的情况下，我在接下来的一年在报税的时候，我在健康保险方面，如果因为收入过高所要退回去的政府补助呢，这一部分你是不用担心的，是完全不用退回去的。所以不管您现在是有领 EDD， 你是在美国生活，或者是说您有打算暂时回到美国来几个月的时间，健康保险上面最近都有很多的调整，您一定要记得打电话过来联系我们，看一看您的健康保险可不可以因为这一次的这个拜登的这个改革计划，您的健保保费可以降低的更多，您的健保补助可以拿得更多。